淘气包里奇，二，准备过圣诞节。妈妈，这个挂在哪里？挂在圣诞树上。快看我，我是一棵圣诞树。小心。我做好了，里奇，点亮它吧。好的，爸爸，弄好了。哇，真漂亮！里奇、里安，你们给圣诞老人写信了吗？还没有，我要给圣诞老人发邮件。我也要。不要学我，里安。里奇，对妹妹好一点儿，帮妹妹用电脑。圣诞老人，我想要一个会飞的帽子，一个大机器人，还有自行车。哥哥，你要的太多了。别烦我。等等，你想要什么圣诞礼物？我想要洋娃娃、裙子、茶杯套件、围巾，还有……慢点儿，你说的太快了。还有帽子，就这些了。邮箱是发送。